要么帮我祷告，要不然你看这个事情要怎么办呢？他不理我啊，意思说我这么跟他反映，他应该他有一点反应，讲话不能说像是发电报一样的可以 OK 啊，是的。哎，他说没有意思啊。那这个意思呢，他就说了这个话以后呢，当天晚上我也想着，我说这位你事情有一点呢，要自问的去想这个问题。不过我问他，我说你有没有想到过，既然你喜欢他，你有没有想过，就是说你要有一点行动，你不要老在那个所谓的那种暧昧当中。好，你说你很喜欢他，可是你却没有任何的表示，让人家感觉不到你的表示的时候，我的点题说意思你可能要在行动上多表示一下。后来他说哪有这个女孩子这么主动的？这个观念啊，是我们传统比较观念。后来我跟他讲，我们传统里面也有这样的话说嘛，这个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就隔层纸嘛。我的意思说，如果你要追求的话，不就把那个纸捅破不就好了嘛，对不对？后来他说没有这个事情，这个是传统，这个行不通。他说我记得我一个，他说我的表堂妹，他和表妹，因为他女追男，他说隔层纸，结果呢，后来他说他付的代价太大，不快乐。于是呢，他就把这个信息呢放到这里。那我说妈姐妹，我说我只能为你祷告，求上帝给你智慧。所以呢，我就没有再跟他有后续，不知道最近他怎么样。所以他说好，谢谢你为我祷告。我告诉他，我说我发现我对这个谈恋爱的这种没什么根刺的。如果你要怀孕，要结婚了也要怀孕的事情，你找我祷告，我感觉我还有一点恩赐。意思说我可能没有什么办法。亲爱的弟兄姐妹，那我刚才讲了2个例子，我把它当一个引言来说的，意思说我们成年的时候我们蛮复杂的，跟孩子的时候很单纯，我们成年的时候我们会想很多问题，我们在行动上我们就缺乏那一个的果断，甚至我们应该说要付诸于行动的才有结果。如果你只是想，你只是喜欢，你只是停留在表面的一种的环境里面的看法的时候，永远只是停留在那边，你不会有结果。那真是这样。那我想我这样说的时候的话，我不是在今天谈婚姻的问题，不过给我们一些启示。我今天要说，今天在雅各书的今天第1章的这刚才彭海传道带领我们读的这段经文呢，我不动嘛，一点不动啊。那我要说的一个情况是说，今天雅各在雅各书里面，他说到了一种的情况，就是对于基督徒，他有一种说，他听了道以后，他为什么不行道？他在这个地方，他做了一个教导，做了一个这样一个剖析，说这些不行道究竟是一个什么原因？他把这些听了不行道的人做了一个剖析。你看雅各他怎么做的？刚才我们读了这段经文，我们再看一遍哈，要不然我们再读一遍。刚才可能读了时间久了，雅各在这里面很形象的剖析，甚至指出这一个已经信主的人，雅各是对已经信主的基督徒说的话，他不存在说对一个说还没有信主的因信称义的问题，他是在一个基督里面，是你已经信主或者重生的人，他谈到了这个问题的时候，他在这里做一个剖析，另外一方面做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教导。他这里怎么说啊？这段经文里面涵盖着2个意思，2层意思在里面，你看明白了没有？我们再读一遍啊，你注意哈。先是一个开引言，所以通常都是做一个归纳的，所以你们要脱去一切污秽和言语的邪恶，存温柔的心，领受所栽种的道。这句话我们一看就明白哈，也就是说，你要脱去这些跟你已经领受的道的不一样的地方，你应该要有区隔了。你现在已经是在上帝的道和这些原来你的老我
心我之间是不一样的，对吧？他这句话是这样说的，对不对？所以这个说完以后，好，他具体的说，很清楚的要把这个问题点出来。他要说的是什么呢？他说：“你们要行道。”意思说，你们不是现在，你过去已经明白了，现在的行动上你要明白，你要付诸于行动，是不单单的听到，自己欺哄自己，自己欺哄自己。然后接下来说，因为听到而不行道的，就像人对着镜子看自己本来的面貌，看见者后，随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做了一个形容，等一下我具体再说哈。就是说，我们听到就好像是一面镜子，你听得到有个一面镜子看了你，你是跟这个道有没有关系的人。然后你听得到，照了镜子，然后的话呢，你看见之后，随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啊，等一下我们具体的生活里面来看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大概才明白。不然你到这个地方，你也许还不太明白什么是照了镜子看了自己面貌。我怎么会把自己的面貌给忘记了呢？我的面貌怎么样，我自己知道吗？啊，应该清楚。我不知道，我也清楚，大概我是蛮狰狞的，或者你是很丑陋的，或者要是美丽的，你大概也知道嘛，对不对？他的问题不在这里看问题啊。好，然后接下来说，唯有详细查看那全备使人自由律法的，并且时常如此，这人既不是听了就忘，乃是实在的行出来，在他所行的事上必然能福。大家注意看这句话，唯有详细查看那全备使人自由律法的，并且时常如此。他告诉我们，律法让我们得自由，律法没有叫我们的捆绑。他在这里他说查看了全备使人自由律法。当然我们今天不是活在律法里面，但是律法它确实光照我们，使我们知罪，于是我们规范我们的行为的。好，那么这一段经文说到这里的时候，我们知道他说了两种情况，大概有两种情况。那你为什么不会行道呢？一种就是说他根本就是他没有信嘛，对不对？他只是说，哎，这些道理不错，哎，这个道理好像比世界上的道理更加深一点。他认为这个道理是好的，但是道理是道理，生活是生活，跟我没有关系。我们可以把它看成那是不信的人，他可以这样做的。但是雅各他不是说的这种人，他是说的你已经信主，你已经信靠，甚至重生的人。如果说第一种的情况的人，我们可以称为中国的文化基督徒。大家知道中国有一个在教会在神学界里面有一个名词叫做文化基督徒。什么叫文化基督徒呢？你比如说他们点的那个刘晓峰、高思宁还有这个叫做有好几个在就是宗教研究所研究基督教与其他宗教之间的区别，也就是把这些研究的成果向这个我们中国的所谓这个三自爱国委员会，甚至宗教上层的人提供他们的研究的结果，甚至成为大学里面的一种的学术。那么既然说这是成为一种学术的话，它跟他的生活完全没有关系，也就是信仰是信仰或者宗教是个宗教的东西，跟我没有关系，我只是把这些理论的东西理出来，仅此而已。那么我们说不信的人就称为文化基督徒。那文化基督徒他不行道，大概你也没把他奈何。雅各也不会跟他去说，我今天在这里也不会去说你在外面跟文化基督徒去说那些东西，因为他没有信，所以你跟他讲了那么说去行道的事情，可能你先要把福音传给他，真正让他信了以后再跟他讲。那么今天要说的这个问题呢，不是
他不是对着文化基督徒说的，他是对着一些已经信主的人，你已经受洗的人，已经说被圣灵光照过的人，甚至你也已经尝过神滋味的人，是对你说的。那你为什么不行道呢？他这里对着这个雅各对着这些教会里面的这些信徒们说的这个话。所以我今天有感动，也特别要把这段经文很详细的和弟兄姐妹来分享。那么就是这段的经文，如果说你听到，单单听到不行道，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个跳了好像跳了。好，不行道的两种情况我就把这段经文停在这里，等一下我怕里面有些东西会跳。我要第一个跟大家说，他这里说，只是你们要行道，不要单单听道，自己欺哄自己。那么雅各在这里说的很清楚，如果你单单听到你不行道，怎么样？你是自己欺哄自己。这个意思什么意思？接下来他就用照镜子的这个意思来说明自己欺哄自己。那什么是个照镜子呢？他说，就像我们今天说，就像那些女孩子啊，注意哈，对一些很爱美的姐妹来说，她照镜子是每天要照很多次，对吧？但是你注意哈，你要清楚啊，女孩子照镜子，她不是在欣赏比如说我这个相貌，我本来原貌是怎么样，她不是在照镜子以后，她自己去好像我的欣赏或者对自己的形象进行厌恶，不是，她是照镜子的时候，她是看我脸上哪个地方妆没有画好，我哪个地方的黑斑还留在那个地方，对吧？或者是我整个形象里面的眉毛，我需要加一些这个色彩在里面。那怎么样？是因为有一些的缺陷，需要做一些的弥补。那一样的，弟兄也是这样的。我早晨起来照镜子，我不是看我陈家现在越来越美了，你觉得越来越俊美了？没有，我这是看一根眉毛，不是一个眉毛，这个鼻毛怎么拉出来了呢？对不对？或者说，这么一个胡子怎么这么翘起来了呢？或者我的头发怎么就乱得像鸡毛一样的呢？你发现啊，是每个照镜子的人是在发现他的问题之后，怎么样？要做改变的是吧？你假设说我的鼻毛不出来，我要剪刀剪掉，我的这个地方长一个胡子没剃掉，那我要把它修掉，对不对啊？是每一个人，他用这个话说，你照了镜子看了自己的本来这个面貌的时候，你东西是你长出来的，黑斑也好，或者是整个脸上的这个什么样的问题也好，或者一个青春痘痘也好，总之你的面貌里面你发现了，对不对？你发现之后，他的意思是说怎么样？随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他说这个人会不会这样子？他的意思说，你照了镜子之后，如果你发现你脸上有问题的话，你会去处理的。我请问我们在座的姐妹们，你发现你脸上那边有一个红痘痘，或者是脸上有个黑斑的时候，你已经发现了，对不对？你脸上有问题，或者眉毛突然出现有问题的时候，你说看了以后就走了，这个没关系，人家看不见，我不管的，这个是反正他们爱看不看，关我什么事情？我想不会这样子，你肯定会去处理你的相貌上的问题，于是你会行动了。对不对？你不会自己骗自己，所以说，还可以不错，没错。这个我这个对上对着我自己说，眉毛这个鼻毛拉长一点也没关系，这个胡子这边没剃光，等一下这个变成原始人也没问题。我想大概我不会这样想吧。我想弟兄姐妹你会这样想吗？你脸上有一点的东西的时候，你总觉得不舒服的时候，你要去处理。于是说，你应该在这个地方
一个女孩子，如果你真的爱美的话，因为那些缺点影响你的美丽，所以那些缺点、那些问题你要去处理。所以这段经文的意思，它在这个地方，它要表明是你照了镜子，你照了镜子之后，你要处理你的问题。如果你不处理这些问题，你照镜子干什么呀？你不是欺哄你自己吗？所以这个道理，也就是今天在告诉说，今天你是听到的人，就像你去照了一个镜子，你听了道，照了镜子了，对我来说，我有没有这方面的问题？你如果有问题的时候，你不能说因为我听了以后，我听了就听了，因为对于一个圣灵在你里面有重生的人来说，他会光照你，他会使你驱使你，你要在你的听到之后一面镜子照射你自己的面目之后，你要对你自己的形象或者对你的问题要进行处理。你不能说听之任之，你需要的是做一个警察之后的一个改变的行动。这个就是他在这个雅各要在这里说的第一个层面，你不要自己欺哄你自己。你如果听了道，你不行道，你就是照了镜子，随即走开以后，你不再忘记了你原来的形象怎么样。那么这个人是一个糊涂的人，这个人或者他是一个欺哄自己的人。这里面雅各说的明明白白，说的是非常的清楚，看见者后，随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不要欺哄你自己，你自己知道你自己的问题需要去改变的，需要去针对我们的问题，在主的面前请圣灵来光照我们，好使我们在基督里面真的是成为一个听与行、言行一致。我们在我们的传统文化里面说知易行难，后来有讨论陶志行的说知行难行易之难，有人说行很容易知很难。那我们这样认为，不管是行易或者知难，或者是知易行难，它无论如何简单也好，复杂也好，你总之是你需要去行，你不能知道以后不去行。这是我们在传统文化里面也是这样的告诉我们的。我们的圣人，我们的这说老祖宗在经验里面也这样告诉我们：知易行难也好，行易知难也好，它总之难也好，行也好，知行合一，知行合一，言行一致。也不要说我们今天做一个说话的巨人，行动的矮子。我刚才那个画里面有一幅画是叶公好龙嘛，这个典故大家都知道今天我们在基督里面，你不能成为属灵的叶公好龙我们这看到龙不好但是这个成语是这么讲的那么我把它带出来，就是我们在属灵的里面，我们不成为一个叶公好龙。你讲的头头是道，但是你说面对现实、面对实际的问题，你不能行出来，那跟叶公好龙没有什么区别。在属灵里面的，我们说的一个叶公，也就是我们今天是言行一致，我们今天要被神大大恩膏来使用的。好，那么刚才一段经文当中说到了，如果说你没有行道的话，是你是自欺欺人。那么第二个方面的话呢，刚才这段经文里面我们再看刚才这段经文，刚才再把这段经文调出来。第二个问题大家看出来是什么呢？你是一个不自由的人。如果说唯有详细查看了全备，使人自由律法的。好，我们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看新译本的我们来看看新译本的这个的解说那么也许我们的和合本的解说的时候不是太清楚，那我们看看新译本的这段经文。这是和合本刚才说的唯有
详细查看那全被此人自由之律法的，并且时常如此。这人既不是听了就忘，乃是实在行出来，就在他所行的事上必然得福。好，我们看看新译本他怎么说。他说：“唯有详细查看那使人自由的全备的律法，并且时常遵守的人，他不是听了就忘记，而是行出来，就必因自己所做的蒙福。”所以新译本的翻译的时候，可能让我们更加直接的明白，就是说，你今天如果你不能行出来的人，他就说你是一个不自由的人。本来律法是像一面镜子照着你，你知道你应该这样去遵守的话，你就是一个自由的人。那我们对自由的理解，应该是说我可以做一些我想做的事情，可是同时我可以做一些不做的事情，不能做的事情。我今天早晨我在看这个信息的时候在发信息的时候，突然跳出来一个新闻，说现在有人这个竟然飙车跟那个高铁在飙车，哇真的厉害啊！你看那个高铁在边上，我看的是那个视频，然后呢他开的不知道是什么车，他就在那个高铁的边上，他跟那个动车就飙车。你说他的飙跟动车高速飙的话，最起码200以上，每小时200码以上。请问这是自由吗？接下来他就不自由，也就是说你不遵守交通规则，在这条马路上，如果只叫你开最高不能超过120的话，你开200，对不对？你说你是自由，接下来怎么样？因为你不遵行这个交通规则，于是你就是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接下来你被罚了，或者生命上吊了，也就是说，这个本来我们遵守的全备的律法，时常遵守的人，如果时常遵守的人，他是一个自由的人，因为你不能去遵守，说明你是一个不自由的人，对吗？真正自由的人，是我可以做一些事情，也可以不做一些事情。因此，在做与不做，他都能够掌管的人，他是一个真正自由的人。江先生，你明白这个意思吗？就是说，你今天如果不能做那件事情，你今天你成为一个信徒，或者你神的话语已经在你的里面，你行不出来的时候，因为就像保罗说的，立志行善由得我，对不对？但是行出来由不得我。那时候你两个在征战的时候，你结果被肉体所胜的时候，你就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因为你不能降服圣灵，因为你不能顺服圣灵的时候，你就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这就好像你今天的有腿你不能走，你今天有手不能做的时候，就等于说你这个手与脚是残废，你不是一个健全的人，对吗？一个不健全的，那就是不健康的人。那么雅各其实在这里说的，你是一个如果不自由的人，那么被什么？就被罪辖制着的，被捆绑着的人。也就是说，你本来是健壮的四肢被辖制住了，被捆绑了，你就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所以说到这里的时候，我想我们在上一周青年团契的时候，我们有分享到，在这个就是罗马书的4章25节说，在耶稣复活之后，耶稣复活以后使我们成圣了。这个意思是让我们成圣的意思说，不是之前我们因信称义是一时间的，而是在耶稣复活之后，那个圣灵带领我们一生持久的成圣的过程。这个义是要在我们行为上，是在行动上要改变我们自己的。等一下我会给大家看一幅图画看一个图表，你就大概形象的当中你去看一看。我们应该是说，一个属灵的生命的成长，它不是被压制住不能成长，而要成长的话，它应该达到那个层面的话，这是我们未来一个正常人他要走的路。而你没有走这条路，你不在这条路上，
所以这个带给我们很大的思想的空间，我们必须思想这个问题。你不行，你不走，你不动，也就是说你的目标永远不会达到。那一条天路的那个终点，你想你不动，你能够到那个终点吗？你可以能够坦然的、无惧的，甚至说你真的是被一种恩典带到那个地方，你可以坦然无惧吗？人家把你抬到那个地方去，有可能，耶稣有可能把你抬到那个地方去，你还有恩典，可是你可以坦然无惧吗？你可以说在上帝面前你是毫无瑕疵吗？所以这两段经文这样告诉我们的时候，在以西结书的33章31到32节，特别是在32节的当中，他有一段经文告诉我们，他是这样说，他说他们来到你这里，如同民来聚会，坐在你面前，反复是我的名。他们听你的话却不去行，因为他们的口多显爱情，心却追随财力。他们看你如这个扇子奏乐声音，优雅之人所唱的雅歌。他们听你的话却不去行，就好像他在看一场表演，听他们在唱歌。所以后来在这个我们知道，在这个撒母耳记里面，关于这个有一个教导，就是说耶和华上帝说，听命胜于献祭，顺服胜于公羊的子由，对吗？耶和华上帝他是让我们听命的时候是在一个行动上，而不是在一个献祭的一个形式上。听命胜于献祭，顺服胜于公羊的子由。他的道理真是在这里告诉我们，你是一个行动者，你不是一个看表演的人。在整个的这个以西结书这里面，他强调的说你是看表演的人。这里有一幅画大家注意看大家可能不一定看得明白天哪，我们的教练是说的说美国有一个教练他代替学生呢游泳教练，他不会游泳，他是旱鸭子。不会游泳的教练去带学生，带着这些学生去参加比赛，那么结果怎么样呢？比赛输了嘛，肯定他的学生你这种教练教出来的能让赢嘛？结果那些学生回来气得要死，就把教练往水池里面一甩，把他甩进去。他说：“天哪，我们的教练，这个教练他自己都爬不起来了。”这幅漫画挺有意思的你看看，就是这个可能是像这样的一种教练，大概可能一般大概不有。他的意思是说，你是一个教练者，那肯定你自己会，对不对？你肯定是自己会示范，你自己会做，当然你能够教出你学生。你如果不能的话，那你怎么成教练？那么这个教练是很有讽刺性的，他的学生怎么能够被他带走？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这里说一个真正自由的人，他不是一个心刚硬的人。这里也在同时说明，如果说一个不自由的人，他要反映的另外一个问题，他是心是刚硬的，因为他老是不去做，他一定有一种心态在支配他，说明他的心可能是刚硬的，他才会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因为一个心刚硬的人，一个固执的人，他不愿意改变的话，那他就成为一个不自由的人。所以一个不自由的人和一个心刚硬，这两件事情是有关系。好，那么我接下来我要比如说，在这段经文当中，我做了一个归纳。那这是我在这段经文当中，我思想刚好今天上午我把约翰福音给大家讲解完了。约翰福音这一段的经文，它整个的耶稣对门徒的祷告，在整个15章的里面教导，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我在你们里面，你们也在我的里面。你们如果在我的里面，你们就多结果子；如果是不多结果子的话，你们就不配做我的门徒。他的意思在这个整个教导里面是这样说的。所以你看，约翰福音第15章8到第11节，那这个时候我要求弟兄姐妹，你们跟我一起来读这段经文你们多结果子，我父就因此得荣耀。你们也就是我
叫你们的喜乐可以满足。好，我这里说的不结果的空虚。那如果说你结果子就是喜乐，就是满足，那不结果子呢是空虚，是不满足。不满足的原因就是你的空虚，对不对？你不结果子，你就在一个空虚的里面。所以说到这里，约翰福音第15章对于我们这个教导，第17章对门徒们有3个祷告。今天上午我跟大家说，他第一是我们在行为上要有爱，是一个爱力需要彰显出来。所以想到这里的时候，我觉得我有必要，可能我要跟我刚才说上海那个姐妹，我可能要回应她。本来我觉得她既然不好意思，如果我要叫她去，你要主动一点，或者你去追人家，我又不能，我不敢说这个话，你知道，我大概不太好说这个话。但是有一点我真的想要提醒她，那如果说你要想结果吧，如果想有结果的话，那你就不能停，起码你怎么做你要有智慧。你说你是强求的，你说你不要强求，你说好像没有道理的去追人家，拿把刀去追人家，你想吓死你，对不对？你不能恶狠狠的，你不讲你今天不喜欢我不行，那你要作为什么智慧的去面对这个孩子，面对那个你喜欢的男孩子？那你可能就是要思想，你上帝给你的智慧，起码你要有一个回应，或者你要有一些的行动，对不对？不然的话，你停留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你肯定不会有这个行动。那么我想在这里说，你在教会的弟兄姐妹，雅各他在这说的这个事情说，如果说你听到不行道，那么肯定没有结果，肯定不会结果子。不结果子的结果是什么？大家你去思考，我不想大家回答。不结果子的结果是什么结果？你们思想一下不结果子的结果是什么结果？那我这里说的是空虚如果是空虚的话，这是一个很大的概念了。既然是空虚的话，你一切的东西都不在那里面，你得不到喜乐，得不到满足，这是你在属灵生命当中是一种的亏欠。所以他不可能是说我们今天信了以后跟我们的行为毫无关系，这是绝对不能这样说的。那如果说除非你有一种自我的一种的假设在里面，我希望有一种理论安慰我正好现在在犯罪，我需要一种理论来安慰我，因为我所做的我不负责任，因为我已经信了，我已经在保险箱里面了，我可以犯罪。无非你要为你正在犯罪这件事情要做一个掩盖，你认为我不行，我不改，没关系，这是心刚硬的表现。我认为这是心，你既然刚硬，那有一天你对不结果子的后果，你一定在上帝面前。我最后有一个，我突然间有个灵感一种形容给大家说。那我在这里把这个经文告诉大家的时候，那个创世纪的第18章19节，这段经文是我特别的有领受、有亮光的地方。在创世纪的12章1到3节，上帝祝福这个亚伯拉罕，我祝福你，你要成为万国万民，你的福气要成为你的子孙是像天上的星，地上的沙，是吧？你要成为万国之父。这是上帝对他的应许。我刚好在神学院做了一篇作业的时候，关于约书亚，我最近青年团基本不在学那个约书亚，对不对？在约书亚一开始他就说一个什么问题？他说：“你脚踏之地我都赐给你了，对吗？”但是我请弟兄姐妹，你再从更深的一个里面去思想一下，直到约书亚他到临死的时候，他还有许多未得之地。当这句话应许出来的时候，他竟然还要去攻打耶利哥城，结果在埃城失败。他们不是要去攻打耶利哥城吗？他们怎么在埃城怎么失败了呢？在整个过程的里面，他们经历了许多的苦难。我对这个问题有思想。这里面这一段的经文告诉我们，他说：“我眷顾他，为了叫他
为要叫他的众子和他的眷属遵循我的道，秉行公义，秉公行义，使我所应许亚伯拉罕的话都成就了。这里一个很关键的一个词就是，如果你秉公行义，遵行我的道，我对你的应许就成就。我在12章1到3节里面说，你要离开本家本族，到我指示你的地方那里去，我就使你得福，而且你要去祝福别人，成为万国之父，对不对？这是对他的应许。如果这个亚伯拉罕如果不遵守他的道，这个应许就不能兑现。那约书亚他们其实最后我才发现，原来上帝把应许不是给你的马上给你的赏赐，应许是对你说你要遵守我的约的前提之下，他的应许就兑现。也就是神人约，也是神子民约，这三个是成为一个三角关系。你要想到今天上帝应许我们在他的里面，我们被得救，可是直到最后的时候，他在新约里面的新的约的里面，就是遵行他在颁布的这些彼此相爱的这些命令，也就是你活在基督里面效法基督，这个新约成为我们今天能够得应许的那一个基础。我不知道这样讲的时候大家明白吗？啊，这里面我把这一段的这个对话把它放在那里面。不过你看看思想哈，也许这个，因为它这个是一种预化，它本身它不能说明问题，但是呢，却是个母鸡，它说出了一个说母鸡对小鸡的对话里面对我们的一个启示。那这种对话对我们有没有用？我想我不要勉强，我把它单独的拿出来。我觉得我如果我写文章，我绝对不会把这段文字放进去，但是因为我在讲道，可能给大家便于思维的话，我把它拿出来。大家思考一下啊，他这里小鸡对母鸡说：“妈妈，今天我可不用下蛋啊，带我出去玩了。”母鸡说：“不行，我要工作。”可你已经下了许多的蛋了，小鸡问。那么母鸡意味深长地对小鸡说：“一天一个蛋，刀夫靠边站。孩子，你要记住，存在是因为创造价值，淘汰是因为价值丧失。过去的价值不代表未来的地位，所以每天都要努力。”这是启示里面所说的。他说：“一天不下蛋啊，一天一个蛋，刀斧靠边站。”的意思说，如果你不下蛋，结果就被宰杀了，对吧？我想这个蛮形象的，可以理解。但是我要说的这幅漫画，你看一看啊。今天上帝所创造的你，是被拣选的你，你是有价值的，你是要回应他恩典的那一个被拣选的他的子民，是有责任的，是有价值的。于是在这个地方，这个你看啊，这个冰箱如果不存这些东西进去，那么这个冰箱就没有价值。他的意思说，如果说你今天称为你这个冰箱，你就是要为你冰箱负责任的，你就有存在的价值。他这个意思也今天让我们明白，也就是说你是医生，你肯定懂得临床，你不会临床的，你不能成为医生。今天你不会打枪的人，你不是军人。今天你不会在站台上，你去备课去教导孩子的，包括言行一致，用你的言行去影响孩子的，你肯定不是一个教师，对不对？那对于今天雅各这里来说，你今天不能行道的人，你是他这里在说到，你不是自由的人，你是一个欺哄的人。最后他有一个结局，他在这里说了一个结局，不知道大家还记得吗？他的结局是怎么说的？其实你不能得蒙福，如果你遵行的话，你就蒙福；如果你不能遵守的话，你就不能蒙福。那么刚才在最后一节的时候，他说到是你不能得喜乐与满足。这个话语，我们要怎么理解？喜乐与满足，使我们今天活得平安喜乐，使我们今天在世的日子
顺畅、亨通。那么满足呢？这个满足里面是一个大概率，什么东西是满足呢？所有他的应许，所有他在我们生命当中给我们的基业的应许，以至于未来在天上的这些的满足，是我们全部兑现，对吗？这叫满足。不然的话呢，如果你不能满足这些东西的话，那我们就是一生就是虚空嘛，那我们什么也没有，你两手空空到神那里去。我想接下来我抓紧时间，我要给大家看一个这个的连锁的反应啊。好，看得清楚吗？不太清楚啊，因为在彼得后书里面是他说到了，就是因为如果我们行的话，也就是说有奉于神的性情，以及发展神圣的生命和神圣的性情的时候，能丰富的进入神的国。这是在这个彼得后书，彼得这个人在8个凌晨里把这段话说清楚的时候，我觉得我把它关联起来讲的时候，大家可能就能明白了。因为他这里说，如果说你既接受同样宝贵的信，就应当有奉于神的性情，对吧？也就是说，你既然信耶稣的性情在你的生命当中应该有关联，你不能信了以后没有跟耶稣的性情没有关联。那么接下来上升，神的性情是什么？神的所示就是他对你的应许，就是他的生命，你要像他，就是再往上面去，你要想得享并有奉于神的性情，你就是要成圣，你就是从你的信，有了信要有德行，有了德行要有知识，有了知识要节制，有了节制加上忍耐，有了忍耐加上前进，有了前进爱众人的心，有了爱众人的心爱弟兄的心。那么在整个的过程当中，信如果没有德行，你就在原初的原阶段，你就进不到那个神性情的丰富，要完美的发展。也就是说，这里面有个条件，你要逃离情欲败坏，你的行为里面的罪的东西，你要把它完全拿掉，你要完全的成为一个新造的人。所以这要付出代价，要付诸于行为的。那么他其实在这个地方呢，他右边呢，他又做了一个，也就是说，如果你信是一个种子的话，这个奇妙的种子要经过每年的知识变成个根，然后呢，经过这个节制的干，枝的忍耐，花爱弟兄，结果呢，就是你有爱。整个爱是活出来的，不是停在嘴上，你去爱啊爱啊，但是你没有行为的，没有行动的爱，你举行100次的婚礼也没有用，你不能结婚的。就不能成为这个事实，那么殷勤追求才能丰富的进入永远的国。我接下来给大家看这张，他好像在说明这个问题啊。他说，如果说我们得救的是那个魂进入到那里面灵进入到那里面，我们的魂体还在外面这个不过关于这个2分法、3分法的问题有讨论，所以我们不在这个上面争论，有3分论，有2分论，所以有关于这个2分3分之论的话，我们呢这个不讨论。但是我要讲的这个图的意思是说，他说我们刚刚开始接受的时候呢，就这个灵进入到了，然后呢，我们慢慢的有奉于神的心情的时候，彼得后书1章4节的时候，他说我们慢慢的进入魂也开始进去了，充分发展神生命的性情开始进去，然后呢丰富的进入，那么我们的灵魂体，最后我们的身体它还是要复活，我们的灵魂体最后都被完全的得救，成为一个有生命丰丰富富生命的人。所以这一次我们去这个山西的时候，我想我们不是为了一个事工的计划，单是一个完成一个事工，因为我们这次7月份我们来领了星期来，我们去山西这是我们不是完成一个计划，而是这一个的行动是我们必须在计划里去推行的，是我们遵行主的大命令、大使命，我们需要去走出去。我们不是今天成为一个宗教徒，我们在这里坐而论断，或者我们只在这里听，我们没有去行。所以我们这一次我个人觉得，我们这一次我们走出去是在回应神的使命。所以我们不但是听到，我们也是在行道。这是我们在基督里面跟他的心情有份，将要丰富的进入他国的那个具体的实施。你们说阿们吗？阿们。你们要为我们祷告。
最后我有一个特别的应用的想法这里面我知道，在彼得1章，他刚才说到了8个灵之他最后他说了一句话，要按个人的行为审判人的这种为父，就要当成为的敬畏的心在你们寄居的那个日子里面。我想到的是，我们就好像是做了一架百胜的天国的这架专机，我们要飞往那个地方去，我们的方向目标很清楚，对吗？有一架飞机，我们制定了，我们明白这架飞机，我们每个人座位坐好了以后上这架飞机，我们是天国旅程里面要往那个方向开的那么结果怎么样呢？结果是机长、副机长、乘务长、乘务员，以及在后面的地勤的和大家各负其职，每个人都发挥功用。坐在座位上的乘客，他也有责任，他需要听从他的。劝姐，你把腰带系好。如果你发生问题，按照他的指示办事。我们不能妨碍任何安全到达那个目的地。这是整架飞机它要所发出的一个这样的一种的安全措施，跟安全到达那个地方的这样的一个做法，使这个飞机我们称为是我们要飞往那个地方去。我们说我称为是百胜的这架飞机的时候，坐在这个飞机上的每一个的人他都有责任。机长他负责机长，他必须要看好方向。乘务员他这在做招待那些同工们，一些乘务员前后他们很殷勤的在做。而所有坐在位置上的人，他们都有一个责任，共同配合。把你的手机关了，电子设备全关了，你不能继续在这边使用，妨碍这个安全飞行的这个过程。你不能在这个时候随便上厕所你或者你要开一个门，你说你要下去偷线，对吧？这架飞机你要这样做，我们没办法安全到达。每个人都有一个在同一个方向里面遵守这个规定，按这个规定所行。那么你知道这个黑箱是对着这个驾驶舱里面的这个驾驶员、这个机长使用的。如果一旦发生什么问题，这个黑箱是对这个整个的他的驾驶过程里面的机长、副机长在驾驶里面，他起到一个把整个最后的情况做一个监察。那么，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在这里突然一个想法，一个灵感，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上帝给我们每个人都预备了一个属灵的黑箱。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属灵的黑箱的意思是说，这个黑箱现在不会打开，有一天在上帝面前它会打开。你所做的，你没有做的，以及刚才我们说你自己欺负自己的，你不自由的地方，你刚硬的地方，甚至你结多少果子，都在那个黑箱里面，它所记载的，有一天都会被打开。但愿我们都在这样的一个飞往天国的这个途中，我们尽我们的责任，我们一同到达那个美好的地方，这是我们终极的目标。阿们。好，我们一起祷告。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在雅各书的1章